件事情我觉得其实太有趣了，因为大家知道为什么忽然中国官媒说出了这个九二共识，只有一周没有个表，只有一周没有个表。大家要搞清楚，中国官媒有很多都是中国官媒哦。对，而且中国对于每一个官媒的用法都不一样。没错，比如说中国的解放军报是透过中国中央军委下达给地方军头的一个概念，它不是给人民看不看的，是给那些地方军头知道现在中央军委在想什么。比如说南华早报，南华早报就说每次老公要跟美国求饶的时候，示好的时候，就叫南华早报写一下，用英文写，还用英文写，然后平常中国人不见得会看嘛，对不对？他看了也不见得懂，好，那所以说英文写，这个全这个叫做这个政协人民报。人民政协 报，我这样讲，它跟环球时报不一样，不一样哦。环球时报就叫操短的时候就叫环球时报写，对，鹰派报，对。可是这个很明显，人民政协报它是在全国政协底下的一个报纸。那在中国呢，全国政协是要负责处理什么？负责处理中国内部各政党的协商。对，那就是中国不是集权国家吗？为什么里面还有各政党？有中国很多政党。对，中国有些政党，那都民产党领导之下的八大民主党派。对。对，就跟以前国民党一党专政的时候也有很多政协党啊，对不 对？所以有趣的事情哦，全国政协主席一定是兼这个国家领导人哦，他会进中央政治局的常委。常委。那台湾呢，国民党哦，我们常常国共论坛，国共论坛，其实国民党党主席对谁？对政协主席。对、所以说这很有趣，那这很明显事情是在写给谁看？就像我讲喽。之前解放军报写出来的东西是给各地方军头看、嗯、哼，那这个人民政协报是写给谁看、嗯、下辖各政党看、嗯、含国民党看吧，对，他已经定掉了嘛，只有一周没有个表嘛，那变成是国民党要接招、嗯、换句话说，未来你要在这个我们两岸之间框架要任何交流，你要来跟我瞧，要跟我谈，需要要这个募款的时候，你必须把这个吞下来哦、嗯、哼，我严重怀疑两件事，第一件事情高度够高，是在二十大习近平连任之前确定把一中各表枪杀，就是当众枪杀，在把各表枪杀，对，保留一中各表这两个字枪杀，枭首示众、嗯、确定未来没有各表，这是往高处看。对，第二次我怀疑啊，夏立言的募款之行还没拨款哦，还没拨款，还没拨款，所以再要你表态一次，最后一刀的就是你国民党要选边站了，对，投民众，我也懂、嗯、因为夏立言去募款是国民党讲的嘛，对不对？对对对，那国民党也没有发任何声明稿说我们没有去募款、嗯、那我合理怀疑现在还没拨款、嗯、哼，还没拨款的话就说你把这个吞下去款才拨、嗯、哼，所以我们仔细观察国民党会把这个吞下去，表示一中各表，各表已经被中国枭首示众，未来在二十大之后习近平连任没有各表这件事、嗯，第二，如果国民党吞下去的话，我相信今年的选举经费不愁了。中国当然他们除了这个拼啊这个经济之外，这个拼清零之外，还有一件事情他其实头很痛，就是说这个九二拼政治，就中国的官方媒体，这个是这个是叫做人民政协报，它是属于它是中国的政协的底下的机关报，他在九月十号这一天突然写了一篇文章，叫《九二共识只有一中没有个表》，正本清源，九二共识不容歪曲。那九月十号这一天什么日子呢？九月十号这一天其实就是1992年，香港会谈的30周年的纪念日，就30周年的纪念日，所以呢，他为什么要选在这一天？好，来讲这个事情呢，我觉得非常的诡异，非常的诡异。所以，这个宇韶，这个你是中国专家，他为什么故意选九月十号这一天呢？九月十号当然有指标性的日子嘛。简单来讲呢，九三孤汪会谈之前有个会前会嘛，嗯、就是呢所谓国民党或是苏琪所说的92年那时候在香港会谈的时候呢。双方有所谓针对一个中国的概念，有所谓各自表述的理解嘛？嗯、后来很多传真啊、电文等等啊，也都被陆委会啊后来所驳斥了。这是台湾单方面的解释、嗯。可是呢，国民党跟共产党过去装模糊嘛。我为大家说一个概念是啊，为什么从头到尾认为跟没有九二共识？因为老共当年就跟大家讲说啊，如果双方那时候达成的默契什么，各自表述一个中国。各表一中跟国民党所说的一中各表
各位听得懂吗？主食跟寿食在哪里？嗯、老跟人讲说，九二年两岸达成了各自表述一个中国，这叫做各表一中嘛。所以重点是一个中国，不是各自表述。嗯、重点是在这里。国民党一直告诉大家说呢，哦，没有共识的共识是一中各表。这个一中的概念是呢，你认为那个中跟我认为中呢，基本上有交集，但是有分歧。可是呢，容许我台湾或是呢国民党说呢，所谓的中就是中华民国嘛。好，这是当年的一些见解，当然还包含了苏启在2000年要离开陆委会的时候，正式告诉大家说呢，有所谓的九二共识，就是一个中国各自表述。但是历经这么多年来，特别是呢习近平最近这几年来，不论是习五点的白皮书啊，其实已经打脸的非常清楚了。国民党，我的好朋友叶仁之说，没有啊，我们自己认为有就有了。你自己认为有齁，那不是重点，因为你可以在政论节目上唬烂大家。你去老共面前讲讲看，说有中华民国，有各自表述，你看人家怎么说。偏偏他们在别人面前也不敢这么说嘛，只敢在台湾说有有有，真的有。那最后直接打一个什么呢？我们看那张 CG 图哦，右下方直接告诉大家是什么？哎，1949年呢，所谓中华民国的问题呢，已经处理掉了。什么意思呢？在老共最新的好不好？以官方的解释为主，世界上没有一个中国，没有中华民国，没有表的空间是。1949年，中华人民共和国已经正式取代中华民国了嘛？所以我们一直认为中华民国台没错。台湾是个主权独立的国家，老共不这么看的，老共不这么看那是他的事情，但是呢国民党偏偏还是这么相信。这第一个，人家直接打脸，没有中华民国的存在嘛，或者是说呢，你认为有，那有一天呢我就要消灭你中华民国主权的地位，要武统或是要合统台湾嘛。所以国民党赶紧醒过来，不想醒是不是啊？这位教授我是认识的，他叫刘湘平哦，他是江西人，南京大学台研所的所长啊。南京大学啊，在全中国的对台研究有一个重点，什么意思？那专门研究太平天国跟中华民国啊。为什么？因为这两个对朝代跟呢这个民国呢是奠基的立都或者呢建政权在南京的，定都在南京，定都在南京的，就不要讲说呢六朝古都啊，完全算宋齐梁陈的。他花一辈子的时间，左手研究太平天国，右手研究中华民国。我过去呢就跟他争执很久，中华民国怎么可能不存在？你们来台湾要不要入境？要不要办旅台证？对不对？你要不要换新台币？他就跟我讲啊，就是去香港也是一样啊。我说那香港基本上哪个国家承认香港？没有嘛。但是呢被你们打压状况之下，我们还有20多个国家好承认台湾。你看他说什么，作为中国研究中华民国的泰斗，告诉大家所谓一中各表的说法是没有用的。国民党干什么呢？在选举败北之后欠缺反省能力，反而怪罪扭曲九二共识。怪罪扭曲九二共识是什么？你就一直跟大家讲说啊，一中各表这个似是而非的概念是错的，所以呢官方出来说话，学者出来讲话，就跟大家讲说呢，只有各自表述一个中国啦，只有各表一中啦，没有一中各表啦。国民党被人家认证了，没有这个一中各表了，所以呢不要再骗人家，不要跟大家讲说什么各自表述。最后跟大家讲啊，什么拐点会变成这样子呢？各位可能不知道，就是洪秀柱。洪秀柱做的事呢，以国共论坛国民党主席身份的时候是怎么解释九二共识呢？李正浩不知道记得吗？他说求一中原则之同，存一中意涵之意，这里面没有中华民国。最大拐点在老公说，你国民党主席洪秀柱都这么说了，那打蛇随棍上嘛，你都不讲中华民国了，都不讲各表了。那从那个之后呢，我跟各位说啊，共产党除了只有自己对中华民国的消灭的这个想法之外，打蛇随棍上，最后走成这个样子，我都不知道今天呢遇到这一题的时候，国民党的朋友们该如何呢去解释这个非常残酷，但是呢他们不愿意被揭穿的谎言呢、啊？宇少，我告诉你，他们不用解释，他们装傻，就当作没看到就好。不过以中国对媒体的控制，特别是这是官媒
你不要跟我讲说这个本文章不代表本报立场啊！我跟你讲，这个不只代表本报立场，而且代表本国立场、本党立场，这个绝对。所以黄义雄，我想请教你啊，以中国对于这个媒体的控制，他现在不只在中国控制媒体，他甚至都利用他的各种大外宣影响到台湾来，而且实际不止台湾，全世界受了影响。但是最近一份的《自由之家》报告是说，台湾其实受到最大的影响，对不对？其实哈，中国对台湾的渗透，这是新闻吗？这根本就不是新闻嘛。除了台湾有些某些媒体哈，毫不掩饰的跟中国互相配合，配合他们大外宣，配合他们宣传。其实，在2019年的《金融时报》就有讲哈，就明确的报道就指出喽，嗯哼，国台办会直接对旺中集团下采编的指导棋哦，嗯哼，哦，这个很荒谬哦，啊，近来中国对台湾也常常做一些认知作战的问题哦，这些包括最近上礼拜刚的柯文哲对李允梦的，因为拒签那个不投降，嗯哼，他拒签不投降嘛哈，嗯，然后对李允梦他说这个像义和团的口号，就辱骂一样，啊，这个就很荒谬。我有签，我有签啊，我们都有签啊，哈，签字应该没什么挂碍吧？我没人找我签，是不是很正常吗？你可以这样，太想看了。你现在是什么时候晒通告？我把那不投降承诺书刻出来，对不 对, 對？我不会投降，这个签干嘛？这签这个不是签说你要不要呼吸一样基本的吗？这叫我们，这对我们要参选来讲是叫标配啊，基本配备啊。是啊，没错。不只要参选，我光是当一个家长，签不承诺，就承诺不投降，对我的家人保护，这都是标准配备啊。对，啊，他柯文哲这个就很荒谬嘛。像那个沈东京教授有讲嘛，就说像夏立言去中国，嗯，像朱立伦接受德国之声的访问，那没有逻辑性，后来又更小登雄起这样，哦，然后夏立言去中国就是要募款嘛，嗯哼，啊，柯文哲这个背后都是中国的问题啊，嗯哼，中国认知的问题啊，嗯哼，像自由之家发布的北京影响力，台湾影响最重，但是我们的抵御力也是最强哦，对。啊，这个来自于哪里？我们有坚强的民主体制，还有强大的公民力量。我们常跟病毒对抗，所以我们抗体比较强。我们的公民力量也很强哦。对，我们公民力量很强哦，这是抵御能力最强的。就像最近曹新仁董事长发起的黑熊学院，对，哦，我们都是这样子一直在抵抗中国各方势力的来源，啊，所以这是我们民主台湾抵抗威权中国的一个优势。嗯。